嗨，各位好，欢迎来到这个频道，我是耶绿绿。上期影片细讲漫长的季节第二集，有两条主线。中年王想为保住饭碗，打算破获碎尸案，老年王想笃定凶手近在眼前，决定进一步调查。本期影片来到第三集，如果第一次找到这个频道，请先点击订阅，码住备用。王想找到医用剪刀，四处打听工标下落。他上彪子家敲门，撞见丽如从好哥车上下来。王想想说点什么，可丽如对姐夫爱管闲事的毛病很反感。工标为凑医药费四处借钱无果，于是想起捞偏门，在道北游戏厅上分。王想得知下落赶到时，他已鏖战一宿，不仅赚够了医药费，就连丽如开美容院的钱也出来了。就在这时，便衣警察进来抓赌，连同看热闹的王想也一并抓获。到了公安局，工标问姐夫是不是属龙，得找个算命的算算是不是命里克他。王想说他就是看个热闹，当赌徒给抓了，明明是工标克他。好在俩人情节不算重，只交罚款不用拘留。李巧云和王北过来接人，问说怎么回事。王想和年轻时候一样，说配合警方调查。工标接过话头，说王想一辈子就爱看热闹。彪子在警局一里以外上演两处标言标语，先跟广州流窜犯说你瞅啥像你老舅啊，再跟王北说好好考试，别跟王想似的开完火车开汽车，一辈子玩轮子。送走巧云往北，王想给工标展示医用剪刀，意思这个事儿蹊跷，如果要查还得找个人帮忙。这个人正是刑警队长马德胜。场景来到老年大学，马德胜化身马龙德兰胜，扭动腰肢跳起了拉丁舞。本有机会参加比赛的他却被黑幕顶了名额，于是撂下一句心中有真爱处处是舞台，不跟他们玩了。此时王想工标正在等候，三人碰面开怀大笑。1998年秋天，与花岗一墙之隔的徐姐冷面馆，老板娘与情人泔水哥疏通下水道时发现第二包尸块，警察赶到，俩人吓得不轻。马德胜问没事吧，徐姐急忙回答我俩没事，我俩是普通朋友。任素汐客串这个角色，眼神带着情欲和霸道，恰到好处又不失幽默。王想得知要下岗，正琢磨怎么破案立功，他在楼上听见职工聊天，啃着黄瓜搭话，还是一副化钢大拿的做派。他得知又发现尸体，借口买油出门查看。儿子王阳也很关心这件案子，看上去很痛苦。职工聊天除了交代案情，前面还有部分闲笔提到下岗一次性买断工龄，总共才几千块钱。王想赶到抛尸现场，正赶上警车丢备胎，外墙中干的邢三当众发飙。王想一看主动请缨，他找到老同事的儿子小峰，三言两语要回轮胎，而马德胜给他的奖励是坐一趟警车。来到刑警队，王想再次身先士卒，却被小偷撞挂了彩。他来到洗手间清理，与马德胜交谈，这才说出化钢的病根。偌大的钢铁厂好几年不招工，又在传什么下岗名单，化钢二代们整天游手好闲，待久了难免闹出大新闻。马德胜则根据案情推断凶手和死者均与化钢有关。剧集中化钢是化林的门面，也就是经济支柱，当化钢出现问题，社会普遍贫困随即产生，于是大家为了生存终究会干出杀人越货的事情。彼时 DNA 技术还未普及，法医只能分辨尸块特征，说死者小拇指横纹多一道。时间回到1996年，从小练琴的沈墨此时正在维多利亚上班，一曲德彪西的月光灵动醉人，却冒出个醉汉海哥，非得让沈墨整一首纤夫的爱。沈墨说不会，海哥便掏出钞票扔在他脸上，一次又一次羞辱他。王阳自从学校一别，对沈墨念念不忘，于是经同学介绍来维多利亚面试。风波过后，王阳上前自我介绍，与沈墨正式成为朋友。这天深夜，海哥哼着纤夫的爱醉驾回家，拦路撞上一台摩托车，小伙子赶忙道歉发言。海哥不依不饶，上前甩出几个大逼兜。长发小伙叫隋东，前面讲到把王想撞出鼻血的就是他。随后大哥傅卫军正式出场，抄起被撞断的摩托车后视镜，将海哥暴打在地。这场戏有两个精巧瞬间，先是隋东结巴着说说话不带妈，文明你我他，后是傅卫军打完人带上助听器，诠释了什么叫真正的人狠话不多。海哥靠着汽车残喘，王阳正好路过，还不忘咒骂几句。说来也巧，沈墨弹琴受辱他不出头，有人出头报仇他还是隔岸观火。这两处细节算是对王阳性格和结局做了铺垫。抛开生性懦弱之外，王阳对沈墨还算赤诚，
军训时，他举着伞为沈默挡雨，完全不在乎众人目光，还为此写了检查。学校不能去，就剩维多利亚了。王阳顺利上岗，打算时刻守护沈默。某天下班后，沈默则被其他人接走，而这人正是傅卫军。原来王阳所说的海哥遭报应并不是空穴来风，沈默身后还有个团伙，事情瞬间复杂起来。好了朋友们，以上就是漫长的季节第三集的故事。故事结尾处，马德胜来到第三包尸块现场，而王阳上岗捯饬发型，一镜到底跨越两个时空，一个自信，一个恐惧。那么究竟发生了什么，让他在一年之内变化如此之大？更精彩的故事后续，请订阅这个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